还记得之前有2期节目介绍了在丹麦哥本哈根的一些美食和美景，以及丹麦当地很有特色的食物吗？今天我又来到了丹麦的欧登塞，跟哥本哈根不一样，这里是一个小城市，是安徒生的故乡，是一个能够看到田园风光、体验传统文化的地方。在市中心有一家非常有名的连锁的烘焙店，店名我不会念，大家自己看屏幕吧。在这里我跟老板讨教了很多面包制作上的话题。还记得之前一直出现的黑麦面包吗？在这家店里头有很多种类的黑麦面包。第一次尝试的人可能会觉得黑麦面包酸酸的，很难下咽。其实吃多了之后，你会发现它越嚼越香，而且非常健康。之后呢，去到了一家叫做海洋之星的精品酒店，这里的主厨又教了我一道丹麦的传统菜，叫做苹果猪排。大家都知道吧，在西餐里头，猪肉和苹果是非常好的基友和搭档。苹果的甜味能够很好的衬托出猪肉的香。然后这位主厨告诉我说，在传统的做法中是要用到培根，而不是新鲜猪肉的。不过现在大家都更愿意吃天然、健康、没有经过太多处理的食材，所以呢，他是用新鲜的猪里脊来做这道菜。然后还给我透露了很多关于酱汁怎么制作的小秘诀。一会儿呢，我也会做这道菜给大家看，会用到很多从他这里得到的小技巧，当然也会加上我自己的喜好。不过在做菜之前呢，先去了离欧登塞很近的一处有机农场，在这里有和猪排的前身小猪进行愉快的玩耍。在农场里还开辟了一块菜地，专门用来种一些当季的蔬菜以及各式的香料。大家都知道，在西餐里头，香草、香料都是非常重要的搭配。在这里有很多市面上很难找到的，然后你会有点不认识，但是它其实可以用来吃的植物。一会儿呢，看能不能也是用在我们这道菜里头。离开农场之前，还发现了一棵非常漂亮的苹果树，用来做一会儿的苹果猪排，应该也是非常合适的。所以呢，采2个苹果之后，咱们一会儿就来做菜了。Hello， 大家好，现在我在丹麦飞鹰岛一个叫橡树林城堡的地方，今天会在这个城堡里面给大家做2道菜。现在你们先看一下这个城堡长什么样子。现在来削苹果，这个苹果就是我昨天去那个庄园里的果园里头摘的，是他们本地产的一种苹果，然后现在正好是这个品种的苹果的成熟期。削皮之后发现里面的果肉好粉嫩，再把苹果在手上这样切成小块，这样一半一半切的方式，你可以很自然的去掉苹果核。接着来准备培根的部分，虽然主料是新鲜的猪肉，但是培根能起到很好的提味的作用。先把一部分的培根切成薄片，这部分一会儿会炒得很焦脆，作为最后的装饰。另一部分培根切成厚一点的块，这个是用来给酱汁增添味道的。我用的是烟熏味的培根，你用不烟熏的也行。之前那个厨师跟我说，这道菜如果是传统的做法，他们其实只会用培根，就可能不会用新鲜的猪肉。但是现代一点的餐厅里头都会用新鲜的猪肉，然后和培根配在一起。我今天用的是猪的大排。今天这把刀是临时现场借的，有点不太好用，大家忍受一下吧。切好的猪排，再把外面的这个猪皮也去掉。然后肥肉的部分要处理一下，因为这个地方如果你不把它切断的话，后面煎的时候它会很容易卷起来，就不平整。外侧的肥肉上切几个口子就好了。接着再把猪排敲打一下，让它更嫩一点。有肉锤的话可以用肉锤，但是现在我只有刀背可以用刀背也是一样的，就横向、纵向的这样敲打一下就好了。猪排基本上处理好之后，在表面均匀的撒一些盐跟胡椒。
在再磕个鸡蛋在碗中，然后我们要在猪排的表面上裹上蛋液和面粉。我之前曾经做过一个类似的煎猪排的节目，在那个里头曾经讲过一个小窍门，就是当你要在猪排上面裹蛋液和面粉的时候，那么你一手是湿的材料，一手是干的材料，两个手不要混在一起，就是沾过蛋液的这个手就不要去沾面粉，这样可以让你的操作比较干净整洁。沾好之后，抖掉多余的面粉，放在一边待用。现在再来切一点洋葱。今天我用的是紫红色的洋葱，如果你有红葱头的话，其实会更好。就这样切成细丁待用。下面可以开火了，找一个深一点的锅，在里头放一点油，蒜头整粒的丢下去。接着再把刚才切成大块的培根下锅。小火耐心一点，炒到培根的油都吐出来之后，把刚才切好的这个红洋葱碎，还有一点百里香放进去一起炒。百里香和迷迭香都是非常适合搭配猪肉的香草。出香味之后，把刚才切好的苹果块丢进去。撒点盐进去，炒到苹果变软了之后，倒一点这个 apple cider， 就是苹果酒进去。苹果酒也会给它增添一个甜甜的苹果香气。让酒差不多没过所有的食材，炖煮一下。这样大概中火炖个有10分钟吧。等到里面的苹果感觉已经有点软烂的时候，就可以把培根和百里香捞出来，因为我们不需要这些东西最后呈现在盘子里头，只是要它的味道而已。当锅里的苹果变到有点焦色的时候，这个汤汁也收干了，这时候放点新鲜的苹果进去，只是为了让它摆盘时候比较好看而已。翻炒2下就马上关火。接下来炒刚才切好的培根，炒到焦脆之后就出锅。现在来煎猪排了，锅热之后加一点油，猪排下锅。火可以稍微小一点，现在中小火吧。煎上1-2分钟之后翻面，因为猪排是那个捶打过的，已经有点薄了，所以两面各煎差不多3分钟就好了。煎到两面焦黄就可以出锅了。接着再准备点配菜，把这个小的包子甘蓝，把它的叶片给它稍微的拆开一下，或者你要用一般的卷心菜也是可以的。接着再在锅子里倒一点油，蒜片下去，稍微炒一下，甘蓝叶下锅。一点盐，稍微炒2下就马上出锅。现在就可以来摆盘了，盘子里放上甘蓝叶，刚才炒好的苹果，盖上一片猪排，浇上酱汁，撒上焦脆的培根碎，装饰一根百里香。这道菜就完成了。我是不是好像忘记讲酱汁怎么做了？我用到的酱汁是之前在海洋之星酒店里的那个厨师送给我的，他有告诉我酱汁应该怎么做。所以呢，虽然我没有实际的操作，还是给大家讲解一下理论上来说这个酱汁是怎么做出来的。首先准备一些蔬菜，
把细心切成段，然后胡萝卜随便切一切，红葱头去皮。在一个汤锅里头倒点油，猪蹄放进去煎一下。没错，就是用猪蹄，猪蹄能够给酱汁带来很浓厚的质感和口味儿。现在把所有之前准备好的蔬菜都倒进去。现在这个锅里头有胡萝卜、西芹、红葱头，还有蒜头。然后我们再加一些这个百里香进去，稍微翻炒出香味之后，把清鸡汤倒入大概1升进去。清鸡汤也是厨师送给我的，其实用水也行。最后再放点欧芹进去。盖上锅盖之后，转小火炖煮。然后，那个厨师他建议是说要煮6到8个小时吧。煮到这个猪蹄已经完全软烂不成形之后，再把它过滤一下之后再浓缩。这一锅我没有时间煮那么久来验证到底最后会不会煮成这个样子，大家可以自己在家试一下。如果不成功的话，不要怪我。过滤出来的汤汁，然后再收到浓稠的状态，应该就是这个样子的。这是昨天那个厨师他送我的酱汁，他说这个酱汁他煮了差不多6到8个小时，差不多就是这样。除了传统的苹果猪排之外呢，今天再给大家做一个非常简单的冷熏三文鱼沙拉。欧登塞附近呢有一对夫妇运营的私家的烟熏小作坊。这位大叔对于各种烟熏的食材有一种超乎寻常的热爱，所以在他家里头搭建了这样一个小作坊。在他跟我讲解各种食材不同的制作方法和特性的时候，我能体会到他满满的诚意和热爱。It's very easy to take salt and to take smoke. 然后他有请我试吃好几种他做的烟熏三文鱼，还有烟熏的这种冷牛肉。味道都非常的好，所以它也是本地非常有名的米其林3星级餐厅的供货商。离开了可爱的熏三文鱼大叔之后呢，我又去拜访了本地的一家酒庄。在此之前，我真的还不知道，其实丹麦也产葡萄酒的。这家酒庄主要生产白葡萄酒、气泡酒，还有樱桃酒。老板说，在丹麦这样比较寒冷的地方种植葡萄，其实需要面对很多的问题。他本人对于葡萄酒也是有一个从不了解到慢慢学习的过程。它突然发上来了。之后呢，我来到了飞鹰村的一家古色古香的小餐馆里头。这里的主厨很有名气。然后还给我演示了一下他店里头招牌的熏三文鱼沙拉是怎么做出来的。其实超级简单的，基本上只要摆盘就好了。这道沙拉好吃的秘诀就是要有好吃的食材。如果你能够找到高品质的熏三文鱼的话，可以来试试这个搭配。现在再来做一个特别简单的熏三文鱼的沙拉，几乎不需要你做任何的这个烹饪的动作，只是摆盘就好了。把沙拉叶放在盘子上，然后随便的摆上一些这种小的水萝卜呀，还有黄瓜呀，再加上一些我去之前那个庄园里头采过来的可食用的植物，一些我不太认识但是可以吃的东西。摆好的叶子上面淋一点这个意大利黑醋，一点橄榄油，然后熏的三文鱼就随意的摆上去就好了。然后是一点熏过的奶油奶酪，这个也是在之前那个烟熏作坊里头那个大叔送给我的，跟普通的奶油奶酪相比，它多了一点烟熏的味道。再淋一点点橄榄油上去，最
最后摆上这个是洋茴香的花，就是 dill 它的开出来的小花，你可以换成小葱之类的东西也可以。这样清爽简单的烟熏三文鱼沙拉就做好了，很适合用来搭配一杯同样口感很清新的白葡萄酒。喜欢我的节目，别忘了点赞、订阅、关注、评论、转发、投一米投香蕉。今天的节目又有福利，到微博上搜索“阿曼达的小厨房”来关注，或者是到微信搜索“慢食慢语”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就可以参与抽奖。奖品是节目中出现的同款的白色汤锅。祝好运，咱们下周再见，拜拜。